猜猜我要去干嘛？赞赞，我们的主角出现！我终于看到我的主柱了。鹿子，爱你嘛！鹿子啊，我们回去睡觉觉啊。这不是晚哦，你是猪吗？我路子还是和高中一样傻。我已经开始了。我坐在最后一排给你写信，窗外球场安静，数学课我听不清。发来简讯，说星期六去坐床和她姐妹一起，我不想去。嘿空，你现在过得还好？手手怎么样了？出了专辑吗？有歌迷吗？还是你去开了服装店？我想店名会叫做飞家屋。哦对了，昨晚坐在第6排的老弟，见他随身听尽量搞坏我的耳机，他真的盯着我从关门放学门口等你好了，快到零了，这时候在繁忙上的走。这不是歌词。我们两只最能睡的猪，高中的时候最能睡的一对同桌。本来说下午来看看海，结果一觉到现在。对。